哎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应该是刘伯明拿到这个扩展泵组了，对，这就是扩展泵组。对，慢慢的再往外递出去，对，送出去。先解开。这个扩展泵组有多大呢？啊，我们现在看到好像就是一个立方体，是吧？对，立方体大概是500多毫米。500多毫米、500多毫米、500多毫米这样的一个立方体，对，我们可以基本上认为它是一个小型的打印机的这么一个大小。家用打印机的那个大小尺寸。但它的重量呢，基本上有30多公斤，35公斤。对，70斤左右。对，也基本到达了咱们。不轻啊！对，不轻。在太空当中，真的始终感觉就轻飘飘的。是的，是的。在太空虽然没有这个。你先别叫我你先开灯。我给你扶着。请检查设备与工具是否安装到位，确认安全带与舱体无连接完毕。设备与工具安装到位，安全带与舱体无连接完毕。曙光明白。这是一个确认过程，因为下一步机械臂就要运动。是聂海胜跟地面确认的，是吧？是地面在跟聂海胜确认，因为下一步的大范围转移是由地面通过指令序列来控制机械臂。就他现在已经完全站在这个机械臂上了。他站在机械臂上，把所要去工具、作业点、作业所需要带的东西都已经带好了。大臂运动至中间点2指令序列完毕。北京明白。26号修正并发送。是的，是的。但是感觉刚刚好又经历了一轮这个地球的自转，天又黑了，是的，是的。对。因为整个空间站在天上的这是刘伯明出来了。刘伯明出来了。刘伯明今天所承担的任务，或者说他的任务，更像是上一次的汤洪波。对。好的，我们刚刚和大家一起来看到的是稍早前的一个实时画面，应该是在8点多的时候哈。聂海胜是首先打开了出舱舱门，对，然后在10点多的时候，2位航天员都是完成了出舱的工作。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之前的一个画面的回放，应该说整个的过程还是非常的平稳顺利的哈。顺利2位来再点评一下、评价一下他们今天这个第2次出舱任务的开局阶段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开局可以堪称完美啊，非常非常的顺利。其实这个顺利呢，也是我觉得至少对于我来说，可能也是有预期的啊。因为第一次出舱结束以后啊，这个几名航天员，包括地面整个的飞控支持小组啊，都做了大量的系统的分析工作。我们都把它整个进行了一次这个复盘，对，分析这其中的。需要改进、需要优化、需要完善的地方，这些呢都已经落实到这一次的出舱的整个的设计过程中，包括程序的安排，包括一些布局位置的一些优化啊、调整啊，等等，包括2个人该如何协同。刘伯明在天上还做了很多的这个优化设计来，这个供地面一块儿来进行这个参考啊。所以我是觉得今天的在这种支持下啊，所以这个。开局非常非常的完美和顺利。我觉得他们就像是这个有一些特别大的导演、艺术导演喜欢用那种长镜头，是吧？就特别考验演员这种走位，是的，所有东西的这种摆放，是的，就更加的优化啊，一镜到底，行云流水。是的，是的。张乔评价一下啊，这回表现的就像刚才王总说的，真是非常的完美。其实第一次出舱任务完毕之后呢，在龚总体的引导下和帮助下面，各大系统也均进行了复盘。对航天系统、空间站系统各个的部件、系统、程序协同均进行了优化。打个比方，比如说一个很长的一种安全绳的一种先后出的方式，到底是先出还是后出，以及在我的手上左手和右手的体位，均进行了优化。哇，这么细致啊！对。是的，是的，这个。举个那个，他说到哈，补充一点，这个刘伯明还在轨制作了 DIY 制作了很多的便宜小工具啊，来帮助很方便的去束缚这个工具啊产品。
因为原来是我们在地面原来最早设计的就是挂钩挂在那里，但是太空中由于节点舱很小，这个挂钩呢它又有一定的长度，有细绳嘛，它会飘在空中，就是占据了这个作业空间，导致这个空间更加的拥挤还缠绕。那么他就做了一些用胶带纸啊，用什么这些细绳啊等等，做了一些非常这个便宜的自制工具啊、自制措施来束缚这些，对，都是很方便的。整个这个出舱行走不仅是天地之间要协同配合，而且我们航天员的这个叫主观能动性也特别的重要，是的，因为他们在天上，对，他们是最知道哪些流程怎么样，包括刚刚张乔说到的一些小细节，怎么来进行优化，对，能够最大限度的帮助于下一次任务的这种顺利进行的。是的，是的，非常做得非常好。我们再和大家一起来关注一下神舟12号的航天员第2次出舱呢，具体要完成哪些任务，尤其是第2次出舱和第1次出舱任务有什么不同，我们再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本次出舱任务依旧是由3名航天员共同配合完成，2名航天员出舱，1名航天员留在舱内执行指挥与协作任务。出舱任务有3项：安装舱外的热控扩展泵组、抬升舱外全景相机以及组装舱外的工具箱。那首先呢，航天员还是从这个空间站顶端的出舱口，通过机械臂的方式来转移到空间站最尾部的资源舱，然后在这个位置会安装2个热泵。那在安装完热泵之后呢，航天员还会乘坐机械臂来返回到出舱口，在出舱口的附近，也就是手指的方向的顶端，会有4个全景相机，把这个全景相机抬升。在抬升完全景相机之后呢，航天员还会到出舱口的隔壁，也就是有金色工具箱，安装2个装备，一个呢就是绞线位器，另外一个呢就是助力手柄。那这个助力手柄呢，可以协助航天员在舱外就可以打开这个舱门，那为后续的实验任务做准备。这次航天员出舱相比上一次航天员出舱，有一个任务是跟上次是类似的，就是我们要把那个全景相机要再抬高一下，具体的操作跟上次是一样的。不一样的这次就是我们多了一个扩展泵组的安装。航天员 A 呢，拿着咱们的扩展机箱，乘坐机械臂，缓慢地从节点舱向后移动到咱们的天河1号的后端，也就是咱们的资源舱。航天员 B 是通过爬行到这个操作的工位，然后辅助航天员 A 来完成扩展泵组的这个安装的过程。航天员此次要安装的热控扩展泵组中，含有2台热控流体回路循环泵，是天河核心舱热控系统的重要设备，对航天员生活以及空间站设备正常运转非常重要。